大批落石就躺在中横公路，大型机具不断忙碌运作。连日来的大雨造成中横公路137.3公里处的慈恩路段，14号清晨5点发生坍方，大块落石还有树木坍落路面，造成交通中断，民众只能无奈苦等。已经等多久了？到现在为止？哦，3-4个小时有了，偶尔就是要从苏花宜兰那边上去啊，用绕的就对了，对吧？绕山上就无奈啊。公路总局派员到场抢修，但因为受到持续降雨和一块超过30吨重的巨石还没有爆破的影响，原先预计14号中午能够抢通道路，只好延后到傍晚5点才恢复双向通车。预定差不多在5点左右，应该可以顺利的能够把它给破碎。那破碎好的时候，我们就能够及时的双向都能够把它清理完成，那车辆都可以顺利通行。虽然目前路段抢通，公路总局也提醒民众，山区因为下雨的关系，偶尔有零星落石，用路人行经时要注意安全。记者综合报道。